你觉得求婚需要什么？钻戒、牛排还是红酒？我觉得一颗真诚的心比什么都重要。看看别人是怎么求婚的，今天为兄弟做个求婚套餐。求婚对于他就是驾轻就熟。这一种酒兄弟我一辈子没喝过。前菜做的是三文鱼配水果沙拉，主菜我做了两种牛排，做了两块菲力一块西冷。我真的特别用心的去给他们做每一道菜，毕竟这是人生唯一一次，这个样子求婚还是挺有排面的吧。兄弟别激动，结了婚以后跪的机会多的是，这些海誓山盟的誓言就不要学了，都可以自己编。好了，知道你们想看。边角料就交给我了，我只是觉得又少了一位战友。